这些花到底是怎么养的？为什么五颜六色、漂漂亮亮？为什么？再看这边的房子。我怎么有一种日式房子的感觉啊？对，这个就是泰国的公交车了，叫做双条车，每一个人的价格大概在20块、30块左右，大概就是4块钱人民币或者5块钱人民币。今天豆豆我上完课之后跟我分享了一个事情，那就是他们学校今天上了一个叫烹饪课，烹饪课就做饭，在学校上做饭课也是震惊了啊！这个做的是什么饭？他给我大概描述一下，面粉里面加牛奶，然后再加一些馅料，完了用香蕉叶包住。所以说老师提前让我准备香蕉叶，但是不好意思，我也摘不到这个香蕉叶，我就没有给他准备，他就那样就做了。可能是老师给他自己提供了一些。我问他，我说味道如何？他说非常难吃。可能作为人家泰国本地的小朋友，可能觉得这个非常好吃，但是尝遍我们大中华美食的人，肯定觉得这个非常难吃。但学校有烹饪课这个点，也是让我始料未及，从来没有想到学生还有烹饪课。但是其实他们这个上课还是很丰富的，有音乐这个种类很多啊，我看有架子鼓、单簧管、小提琴、钢琴，价格都也不贵。然后还有体育，足球、篮球、乒乓球，乱七八糟什么都没有乒乓球啊。我看到还有什么课？对，科学课的种类也是非常多，各种的科学的小实验，各种的东西全部都会让你去做。所以说我发现他们这边的这课程种类很有意思。